这就是街舞四衍生综艺《一起火锅吧》正在热播。相比于正片，这档小综艺更像是一个可以放松的地方。在这里没有赛场上的 battle， 有的仅仅是导演和四位队长的闲聊时光。本期的小游戏与童年听到的动画片主题曲有关。四位队长虽然年龄差不大，但是看过的动画片却大相径庭，尤其是韩庚队长，他相较于其他三位队长略有些代沟。一上来，张艺兴唱了大家耳熟能详的《黑猫警长》主题曲，随后王一博唱了《小邋遢》的主题曲，后期特意给他们俩安排上了各自的动漫形象，这个画面看起来很和谐，尤其是一博的小邋遢造型，意外戳中了很多观众的萌点。很多人包括韩庚队长在内不禁发问，他居然看过小邋遢？其实小邋遢不算什么。后来一博还唱了《喜羊羊与灰太狼》的主题曲，把所有的羊都唱出来了，廖博不禁惊呼，连软绵绵都可以唱，看来这是真看过。王一博总会不经意间给人一种反差萌的感觉，虽然舞台上的他是一个酷盖，但是私下的他俨然是一个奶盖。王一博和张艺兴在这点上深有体会，他们俩虽然年龄不同，但却拥有同一个童年记忆，二人合唱宝可梦的主题曲可谓是不谋而合。一开始艺兴哼了简单几句，在场的人都表示没听过，后来一博 get 到了艺兴的点，接唱起来，随后两人一起合唱，大家这才知道艺兴唱的是什么。王一博和张艺兴在第三季就是同事，这一季依旧继续合作，而且配合更加默契了，哥俩好是真的。一博艺兴这边很和谐，韩庚和大华那边就是另一种欢喜了，二人之前同属一个组合，韩庚更是对大华有过无微不至的照顾，兄弟情深是真的，但是搞事情也是真的。一起火锅吧让我们看到了私下的队长们，这样会跳舞又会搞笑的队长可以称得上是宝藏男孩了。